OK， 这是我点的牛肉粿条，这个是沙茶蟹黄面，没有蟹黄版本。这个是炒青菜啦，这个是牛杂，还有刚刚调了一点小料。你用什么调的？我就直接盛的现成的。哇哦，这个运镜怎么拍到全世界？我知道好几个吃播博主的那种名言名句，大吃一口，他就是好吃好吃，爱吃爱吃，而且他还会摇，所以跟我一样。没有蟹黄的蟹黄面怎么样？好吃，因为它有沙茶酱。你说我要不要做一档？怎么了？看到一档就开始笑？不会是一档美食节目吧？一档吃播栏目，确实这么想。咱们出差不是吃，除了工作就是吃吗？对啊。香菜你吃吗？可以啊。我去，不是香菜，费尽心思，还怕你不吃青菜，双 Q 了。但是我还特意点了青菜，要求你一定要吃，补充点维生素吧。